真是默默地承受了一切。只是此刻崩铁美食，难吃的炒饭，这得多想不开会在游戏里吃这个。首先要解决米饭的问题，那普通的蒸米饭肯定不行了。为了更还原这个颜色，所以我加入了紫甘蓝。只要等它蒸好，我们就获得了一份染色的米饭。怎么样，是不是还挺像的？毕竟咱们要自己吃嘛，原材料还是要舍得的。准备火腿、紫甘蓝碎，再来颗鸡蛋儿，把它搅碎。热锅连油，下入鸡蛋儿，疯狂的搅拌，让它越碎越好。再加入火腿和紫甘蓝，翻炒一下，下入米饭。不过为了让它更加的还原，我又加了一把石头糖，还有紫薯粉，当然还要加一些盐调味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只需要疯狂的翻炒即可，炒到它全部散开即可出锅。这样我们一份崩铁里的美食，难吃的炒饭就做好了。不过看这个样子，的确挺难吃，但我觉得你那些玩崩铁的朋友肯定喜欢吃。我觉得你可以艾特他一下，问他想不想吃。如果想吃的话，不就可以亲手给他做了吗？但是我刚才尝了一下，就这个东西怎么说？它有点莫名的好吃。你们涮火锅的时候有没有煮过那个紫薯丸子？就跟那个有点像。